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冰淇淋老师。今天我要分享的故事是，哇，公园有鹰。哦，老鹰在哪里呢？在公园里吗？我们一起来看看老鹰在做什么吧。看，天空中有一只鹰。老鹰在哪里呀？哦，在这里。它是一只住在城市大公园里的鹰。四周都被密密麻麻的房子和车子包围住。唰，它要有大胆的飞行技术，才能穿行于拥挤的街道中。公园中间有一座森林小岛。许多不同的鹭鸶在一起筑巢，就像一排一排的公寓。有时候，鹰也会躲到浅水池角落，舒服的泡澡。城市的公园提供了难得的阳光以及新鲜的空气。嘿，别跑我的菜。春天，一对鹰幸运的在一起了。他们是公园里唯一的一对鹰。他们选了一棵高树开始筑巢。很快的，一座拥有大庭院的豪宅就盖起来了。鹰爸勤快的回巢，送食物给细心孵蛋的鹰。你们有看到老鹰的巢在哪里吗？啊，在这里。哇，老鹰在那里。公园有鹰巢，很快就会被人发现。树上花开了，这是公园最热闹的季节。许多鸟都在这时候生宝宝，哭哭哭！五色鸟一面忙碌地喂宝宝，一面还要提防鹰的偷袭。同样的，鹰爸鹰妈也很不喜欢吵闹的蓝雀，嘎嘎嘎的大叫，经过他们的鹰巢。公园里，鹰宝宝很幸福，鹰爸总能很快地送食物回巢，交给鹰妈喂食。哇，他们有几个鹰宝宝呢？没错，有两个鹰宝宝。啪，鹰爸又出击了，公园里再一次掀起骚动。鹰巢里的鹰宝宝长大了，鹰妈可以休息一下，在巢外等待鹰爸送食物回来。巢里的小鹰等不及，想快点离巢。
小鹰离巢了，公园中大树上又多了一双眼睛，注视着草地里的鸟群。飞翔吧，飞翔，鹰爸鹰妈在空中盘旋，鼓舞小鹰向天空翱翔。仲夏夜，公园中有四只鹰。故事说完啦，小朋友，你有看过老鹰吗？如果有，你是在哪里看到的呢？如果没有，可以上网看看老鹰有哪些样子呢？分享你看到的老鹰长什么样子，并且老鹰在做什么吧。我是冰淇淋老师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